全球将汉语列为必修课的5个国家，除越南外，还有哪几个国家？中国是现存文化古国中唯一没有出现文化断层的国家。中华文化也深深影响着周围国家。随着中国综合国力的不断增强，中文的使用范围也不断扩大。越南作为我国邻国，是中国曾经的附属国，曾经的语言就是汉语，后来着力去除中国对该国影响。现在该国将中文列为小学必修课，也是中国日渐强大的体现。目前世界上将中文列为必修课的国家有5个，除越南外还有哪4个？今天就让我们一起来看一看，在观看的过程中不要忘了点赞关注。1. 新加坡。新加坡是东南亚的岛国，别名狮城。新加坡位于马来半岛的南部，扼守马六甲海峡的进出要道，面积约733.2平方公里，由主岛新加坡岛以及附近的63个小岛组成。其中新加坡岛东西长约50公里，南北宽约26公里，占该国面积的 88.5%。新加坡建国初期的面积仅有581.2平方公里，通过填海造陆增加了 25%。截止到2022年，新加坡的总人口约564万，主要民族包括华族、马来族和印度族。新加坡华人在当中占比约 74%， 该国是世界上华人占比最多的国家之一。明朝末年，中原战火不断，大量中国人去南洋从事经商等活动，尤其以福建、广东、海南等地的人居多，这就是我们常说的下南洋。这给新加坡带来了大量的中国文化。1987年，新加坡宣布将中文纳入教科书。今年4月，央视报道，新加坡宣布今年年底前使用新版中文教材。新加坡本身就是一座天然良港，又紧靠马六甲海峡，扼守太平洋与印度洋之间的交通咽喉，是北上缅甸、南下印尼等地的跳板。2战后，新加坡凭借优越的地理位置发展了石油产业。这里不是石油产区，但是从中东运往东亚的石油有 70%到80%都经过这里，因此新加坡将玉郎岛发展成炼油中心，进行原油加工。新加坡是亚洲为数不多的发达国家，2022年的 GDP 约4671.8亿美元。2. 韩国。韩国北部隔三八线与朝鲜相邻，其余3面环海，西部是黄海，东南是朝鲜海峡，东部是日本海。韩国面积约 10.329万平方公里，人口大约5143.9万。韩国多山地，资源匮乏，主要的工业材料都需要进口。为了促进经济发展，韩国选择重点扶持部分产业，比如电子、造船等。同时，韩国不断引进高科技，承接日本转移的产业，积极拓宽海外市场。再加上美国的援助，在上世纪60年代，韩国经济开始起步。1962年至1996年，韩国人均 GDP 从87美元增长至10548美元，被称为汉江奇迹。韩国是一个发达国家，该国的主要产业是制造业和服务业。该国进入世界前10的产业有造船、钢铁、电子、汽车、纺织等。2022年，该国的 GDP 约 1.66万亿美元，增长 2.6%。韩国与朝鲜的前身朝鲜王朝是我国的藩属国，深受儒家文化影响，其文字与文化基本是在中国影响下发展起来的。韩国的韩语是为了标记汉语创造出来的，在其正式宣布之前，韩国的历史使用汉语记载。在废除汉语之后，韩国国内历史文献无法解读，韩国人逐渐失去与本国历史的联系。2013年，韩国政府将汉语纳入教育体系，并在2015年正式实施。3. 俄罗斯。俄罗斯是世界上面积最大的国家，国土向西达波罗的海沿岸，向北抵达北冰洋，向东连接白令海峡，西南方向与黑海、里海相通，面积1709.82万平方公里。俄罗斯领土以乌拉尔山和乌拉尔河为界，划分亚洲和欧洲部分。该国地广人稀，全国人口约 1.46 亿，超过1亿人口分布在欧洲地区。俄罗斯资源极为丰富，石油、天然气、煤炭、铜矿、铁矿、金刚石、黄金、镍矿、银矿等各类资源的储量都位居世界前列。丰富的资源为俄罗斯重工业的发展奠定了基础，其航天、核能、军工等产业领先全球。俄罗斯是世界经济大国之一，2022年的 GDP 约 2.2 万亿美元，位居全球第8。俄罗斯与中国关系密切，为了更好地加强与中国的联系，2019年，俄罗斯将汉语纳入国际统一考试，也就是高考。4. 马来西亚。马来西亚位于东南亚，面积约33万平方公里，
2022年的 GDP 为3435亿美元。马来西亚位于赤道附近，拥有广阔的领海，以风景秀丽而闻名，吸引了众多游客。旅游业是马来西亚的第3大经济支柱和第2大外汇来源。2022年，马来西亚国内游客量 1.76 亿人次，国内旅游收入达到创纪录的641亿林吉特，同时国外游客也达到1000万人次，创造了282亿林吉特旅游收入。马来西亚人口大约3270万，当地主体民族是马来人，其次是华人，华人占比约 22.7%。马来西亚的华人大部分是明清时期下南洋讨生活的福建和广东人，最终在这里落地生根，发展出自己的华人社区和文化体系。从1819年第一间私塾五福书院建立开始计算，马来西亚的汉语教育已经有200多年历史，是除中国之外拥有最完整汉语教育体系的国家之一。除了这些国家，日本和沙特分别于今年4月和8月将汉语列入必修课，肯尼亚、阿联酋、泰国等国也将汉语纳入教育体系。根据最新数据，全球180多个国家和地区开展中文教学，81个国家将中文纳入国民教育体系，正在学习中文的人数超过3000万。汉语的推广显示出中国国力的强大，中国在国际上的话语权越来越大，培养更多的汉语人才，才能更好地与世界接轨。